你说别拽他，你咋不自己起来？你让你妈拽你干啥呀？上边上去。生气了。上边上去。听说你的。走开。妈来了来了。儿子，亲爸爸一口。亲爸爸一口。亲吧，亲爸爸一口，亲亲。妈。啊啊！你看，啊啊啊！一个都不能落。哎呀，谢谢宝宝。哎啊，真棒，真棒！你喝水了吗？告诉妈妈，妈妈领你去喝水好不好？哦。今天妈妈给冲的是甜甜的水。啊、儿子，你听话啊。儿子。哦。听话吗？啊。啊。听话啊。嗯。你看干个不是？儿子，你看爸爸。你听话啊。哦，听话啊！哎呀，走吧，回去吧。啊，七根，有点儿气死了。一说啥啊？完了，痛快！完了，一个都不执行。嗯，打完的可痛快了。嗯，可高兴了。你说喝点水啊啊！哎、啊，不喝，水呢？是吧，给奶奶拿过来。拿豆角叶子。上这点玩意儿。哎呀，那不用拖鞋啊。一会儿再拿抹布擦擦。我怕他坐一身。行啊，他裤也埋去了。我怎么瞅这女的跑他俩这么笨呢？那他其实啊，运动方面肯定男的强项。因为他攒的。整俩破辣椒干啥的啊？对，这是穿。这大辣椒搁哪整的？搁后院摘的。我寻思。这你还能穿呢？快干，那么甜。哎，这晾完了干之后，整点辣椒面子多得劲儿哈，嗯，自己磨点嘛。这我跟你说，这辣椒面子不是磨，就是这个晒干了之后你搓，放你家灶坑烧完了之后，你给它切成碎，然后搁点葱花，然后搁点大酱一拌糊了，拌好了。俺家这没有你那大酱，不是那么吃的。哎呀妈，人家是人家是那个酸菜熬萝卜，以前人不穷吗？嗯，酸菜熬土豆或者萝卜条汤。完，你给这个辣椒搁灶坑里烤糊上，完直接一捏碎就扔汤里了。啊，当那个辣椒面儿是吧？俺家那大舅拌大酱，你吃过我大舅整的那不？嗯，哎，他家那个整的，你大舅是拌大酱吗？你当菜吃的？他不是，他烧完辣椒拌那个叫啥来，萝卜条里。你不那挺好吃。上大爷这儿。你干啥？你现在穿呢？啊，穿吧，大晚上。你这是绑还是穿呢？穿呗。他不说穿就行吗？对，穿就行。穿完好看吗？试试呗，不好看完了就给他们绑。穿的好不好看在于谁穿。这玩意儿有啥谁穿？穿上去就行了。我看看。圆圆，你奶穿的绝对是比如说，哎呦，嗯，就这玩意儿。好像不太对吧？穿上看吧。啊，他一拧开就好了。嗯。就那玩意儿，其实这玩意儿就是穿上就行，挂那块儿没啥学问。就这么的一瓶萝卜绳儿，就是。嗯，对。对，就左一个，右一个。你咋知道？刚才我去拿针线，完了你俩说这辣椒得绑，不能穿。嗯。完了之后，完了我说咋绑啊？他说哎呀可简单了，你拿来我给你绑。啊、嗯。我说你等一会儿我穿。哎，那你说你这穿的话，它会不会到时候一风干的话，这个屁股硬了，嘚儿一下掉了？我这么说，我奶说不能。那没人动它，应该没事。我在家里还滑滑梯去了，嗯，太没正事了，玩去了。出来呀！我看看，滴了呢啊！哦、你看这辣椒穿的对不对？这是没有啥对不对的，没有，差不多就行。嗯。哎，你是不是吊个穿好了？什么啊？对对对，这么穿。就是左一个屁股，右一个屁股吗？你的意思就是？我寻思，就像你滴了起来，我看看，你滴。把他这玩意儿是不是自己拧进的？你看他有的往里抠抠，你要是这么穿呢，他、啊、不就往外？这个能拧啊？能治？妈呀啊！这家咱可从来没晾过这些东西，真是。这玩意儿我妈这是一把手。是吗？这玩意儿能治他。你看那啊，能治他行，我就怕治不住他。能治住，不怕。就是你这样式穿起来不穿起来不也挺好看吗？以前我奶总晾这玩意儿，但是后期就没人晾这东西。这行吗？行，这不挺好吗？嗯，这要是穿上串之后能挺好看哈。就这么穿，
串上串就好看了。那到时候这辣椒比较干了，不能掉上啊？不能掉。哦、你到时候掉算你的。不掉，你吃的也有。嗯，那可不。反正俺家以前也串，还边涮。我妈那时候啥都整。这辣椒这玩意儿多晾点，其实真挺好的，尤其晾完之后一烧哈，好吃啊。大孙子给你盖游泳池，过天你来游泳。没游泳了。真行。游泳？你会游泳吗？不会，水险行。你说那个，那我买那个小物子，上哪物鱼好呢？就上那年你物鱼那地，那水库啊？那、啊、好，就那小坑里行。那人家先包出去了，不让我物了。你可笑妈呀！小白票能？小白票能让吗？叫写座，写座。到哪个水库，它那玩意儿也让物啊？那破玩意那玩意儿长不大，也不能当啥用呢。那你说就松在坑里不挺好吗？松里完到时候有鸭子有啥，他愿意吃吃的呗，是吧？不喂鸭了，就喂鸭子吗？鸭子都吃了吗？都喂鸭子。他自己不得繁殖吗？生这么大里子鸭能吃不？那么大位置耍死了。鱼把鸭耍死了。鸭把鱼啊。能耍死。嗯。深点抠子，没大鱼不行，那么大鱼能活吗？搁里头。怎么不活呢？不活给他打氧呗。小鱼儿行，不用长流水，它就不用那啥打氧了吧？对，上面那小溪水，就是那矿山水，我给它引下来不就好了吗？对，完到这里溜一圈再出去，是吧？嗯。上面就是，又不下雨，就是他们水库放的水。我就有一点溜就够，那玩意儿不用多大溜，有一点溜，是不是？嗯。像尿样子大溜都够，那玩意儿。有点溜，有点溜。啊，它是活水就行呗，主要是不是？让它是活水就行。我不活水，它就不再抽点。对，关键活水咋的吧？它水坑不臭。嗯，对，嗯，一臭就完了。嗯、对。呀哈妈！哎，我几点回去？啊妈，得一会儿。他把辣椒整完了，一会儿看看整点土豆干啥晾上，还有黄瓜钱啥的，看看再说。我回去了，我还晚上该吃饭。你晚上有事儿啊？求闲闲。嗯，回去。回家睡觉。哪天你？哪天没啥事儿，搁这炖点好吃的。哎，老板。你慢点啊。别走，远点走。看明儿，明儿后还。赶。嗯，你慢点啊。看这辣椒。这扯不扯呢？咋了？拧一起的。缠上了。不是那个线，这块系死扣子了。掐的呗。咱用不了那么长，好像这一共就那几个辣椒，你穿这么长，我看。哎呦我什么玩意儿？吓我一跳！我找你一天了，你不能走，咋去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不是回去，我不用解释。这你奶呀，有什么事儿？有事儿，他去了吗？直播前去，我找你一天了，他妈打电话不接，电话没带。你这干啥呢？那电话，手拿着电话，怎么没带？有俩电的。你再说聊哪？不行，那啥东西，哥。我打电话。嗯。怎么的了？都喘不上。完了呀！妈呀妈呀！那走走着，怎么的？走吧，走。喘不上。呀！哎呀妈呀，这认得好。哎呀妈呀，哎呀，想买个了，昨天一天没来哈。哎呀妈！没走，早走早走的。谁呢？人回来了呢。他说出去办事儿呢，这干嘛办事儿呢？办什么事儿啊？我昨天我给你打电话，你不说他办事儿吗？老忙了吗？我这刚要办事儿是吗？刚要开始。哎呀妈！呀，他妈！要不叫你，要不叫你惹祸，我能回来吗？你还我惹啥祸了？你没给你头发薅掉啊？那谁要给你他妈你打电话，你说不接的？啊，挺好。这上面是我接不接电话，跟薅不薅人头发什么关系？上面薅好看呀！嗯。哎妈呀！放哪根辣椒？哎妈呀，这辣椒挺好啊！赔人100多块钱。谁呀？我呗，这家。你给了？你说那玩意儿说再买水果那啥，我能不给你啊？你说你给他干什么玩意儿呢？你拍拍屁股走了，那我能不做人呢？不是不做人。你给完了这次，你还得有下次。我你是不是给他多少？哎，那我怎么的？我还给他留着，那我还寻薅啥呢？薅下来了。你咋寻下手薅一个人的头发呢？没事，奶不用管。人家头发都长成密了。哎呀妈呀！
长个命了。那可不，那他妈那两根头发他妈长不长有什么用？还不如人那两根头是留在这块地儿的。那哪边盖那块地儿呢？不错，先别喘。看大爷干啥呀？哎呀妈！看大爷手忙。躺点吧，要不在那躺。妈，给你俩给谁打那个这不接，给那个打不接。我接了，我咋没接？不是，要我能跟他俩磕起来，你说你要把电话接起来，不就没这事了吗？那人家说了，你是那小区的人吗？谁？你？不是那玩意儿，这我去过，他不认识我呀。你不认识你吧？再说认不认识你？你不是那家人吗？我。不是，我也不止一次去了。那我以前去，他怎么让你进去？那怎么昨天就不让你？是不是你让你瞎话了？不让我？我没瞎话，不让我进去。不是，人说了，怎么人家说了，不是本小区业主不让进，你也不是那小区里的业主，你也不是那里住户，你进去干啥去？不是，关键他认识我，知道也认识你，知道你是我儿子，那我去他怎么就不让我进呢？那天你不说以后我不是你儿子吗？我告诉他了。怎么的？儿子还能那个那？再是说是就是，说不是就不是。我们那天在小区做人口普查了，就是一家几个人，我们家就登了四口人，就没你。再说现在小区没有那个智能卡扣的，全部不让进，谁也进不去。不让进你还，就他妈你瞎话的呗？要他怎么领不丁一下子呢？他怎么没说那什么？你提前说，那什么呢？就像那个，这怎么说来那句话？啥呀？他领不定下，你上次还没有，你这次他就不让进。不大，我也不会成语，你问我也白扯。不会，我这没文化更不会。我寻思让你得翻译一下，还不会。白扯，我也没上两天学。给他多少钱呢？100，再买点水果花150。哎呀妈呀，可真闲。没买袋烟，买的水果，没给钱。那给，你给他这次，你等下回我俺俩要咳起来，你这还逮着得高毛了呢。这回你包是吧？啊。包什么？包谁？你这不给钱了吗？那给就给呗，那就要不回来了，我包谁呀？别说话，你老了还得指人家，你尝这事你少尝。我老指人是谁呢？那是你们俩事，我这说你。你别瞎说，你不像他说，你还能用一好果吃吗？那不行，像谁说呢？这么的，像我像他呢？不是，那我不挠他，我不薅他，还留他呀？给他拉个别人。妈呀！你看这大伙儿人说了吧，说你奶这拉一人喘气儿，滋儿滋儿的，像火车进站了。累了。行啊，气儿多。他还拉上别人。薅两根头发，他妈还包100块钱。以后你再去就别跟人呜呜喳喳了，人下回人帮你抓你了。不行、啊，我就抓我，你妈呀！他不让你，我犯多大罪呀？不行，你上我家了。人家不愿意进，你上闯人什么玩意儿？不是那跟我俩耀武扬威的干什么玩意儿呢？